在琥珀，苍穹在闪烁，命运的锁谁能突破，无畏因果，岁月难辨的善恶，流于世人说，你和我如影般婆娑，踏碎虚妄蹉跎，燃熄人心火，执着执意的灼，时光翻涌成夏，冰箱为我灼下，燃熄人心火，执着依然执着，天地生死相依，承诺不移的承诺。萧炎，为什么偏偏是他？人呢？时间还没到呢。给你留的时间已经不多了。那人已经到了魔岩谷。那你还在等什么？那人身上有异火，杀他的机会只有一次。若他起了敌方，我就功亏一篑了。我的忍耐是有限的。你拿着这瓶丹药，给他吃下去，他就使不出斗气。那个时候，你就动手。若谷主要那人身上的东西，我把他抓来便是，一切会容易许多。我与萧炎有不共戴天之仇，若不是我伤重未愈，我一定会亲手杀了他。别动，万一我一不小心失了手，划破了你的喉咙，那怎么办？哼，你是不是很想知道那个萧炎在哪儿？你是冲着萧炎来的，如果你已得手，何必来追我？先追我无非是想让萧炎孤立无援，到时候再动手。
万无一失。别让我跟你废话。别着急啊，要杀萧炎的又不是只有我一个。还有谁？不重要了，恐怕他现在早就已经毒发身亡了。他和毒蝎女是一伙的。他要是想杀我，昨晚就动手了，何必等到现在？骗我？你根本没有昏迷。我没有骗你，我确实昏迷了。但是你的气息，我不会忘的。即便看不见你的脸，但我记得。你认识这个毒女？小医仙，没想到我还能。
坚持住。你伤不是好了吗？怎么又回来了？我听到外面人想要害你，放心不下。你别管我。你救了我一命，我怎么可能不管你？我是恶难毒体，命该如此，你救不了的。什么叫命该如此？什么人，该有什么活法，该有什么死法，这都是命。我是恶难毒体，生于恶难，死于恶难，这就是我的命，我认了。什么人，怎么活，怎么死，谁定？一只小虫子都想拼命地活下去，怎么活怎么死，外面人说了不算，你自己说了才算。你在魔兽山脉历练，是名斗者吧？算是。现在杀了我，自己出去，他们不会伤害你的。我没有杀过人。你是名斗者，你没杀过人。我是名医者，但我杀过人。我从出生起就因为是恶难毒体遭到全村人的唾弃，大家都觉得我是怪物，只有我娘不信，她偏要把我带进魔兽山脉，日日照料我，教我用医解毒，盼我将来光明正大的成为名医师，为青山镇治病救人。我十岁那年，恶难毒体发作了，我眼睁睁看着我娘在我面前中毒，我叫她走，她不肯。他就这么抱着我，直到最后一点一点的扔下去，断了气。我时常在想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死的不是我？你没有错，你现在恶难毒体还没有爆发，你要是控制不住你自己，那你娘就白死了。我因为我没活够，像这样躲躲闪闪的一生就是个笑话。你说的对，凭什么要躲？你没有错，你就应该像他们一样，光明正大在太阳底下活着。恶难毒体一旦发作，身边人都会染得无影。
谷主要是来了，你们就来不及了。我就知道，这一定是背后有人指使的。谷主是谁？风尘妖王，你们打不过他的，快走！韩风，他怎么还活着？他把你怎么样了？韩风与我有杀父之仇，你待我找到他，我定要将他碎尸万段。你还不明白吗？我不是什么岐山镇的小医仙了。 这些年，我也是靠谷主丹药。
他话，放了谢山。哎，也看了，再怎么看小姨先也回不来。与其在这发呆，不如老实交代一下，这以后啊，再遇见什么拦路的小心啊，我也好提前做个准备。这不能怪他，小姨先也是被寒风所害。萧炎，萧炎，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这毒物对你影响比我更大，就算现在找到寒风，也不适合与他一战。不怕了，我有这个。你都什么时候了？别告诉我说你真信这个东西可以抵抗毒物。我不相信寒风，但我相信小医仙。好，戏你都吃了它，我不拦着。你还真吃啊？萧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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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了？啊？我骗你的。蠢货，去除毒物只不过是时间问题，你就这么信任他？你怎么知道这不是寒风设计了另一个圈套？我也说不清楚，可能这就是信任吧。这次就算你被毒死，我也不再救你。这可是你说的啊，别到时候又起来。起来，别闹了，萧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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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别吓我，你快醒醒，萧炎，你这次不会是真的吧？你快醒醒啊，萧炎！他对你就那么重要吗？比自己的命还重要？别说了。你现在需要休息。不必了，你连自己的命都不要，还怎么救我？我命从出生起就注定了，不必再挣扎了。我当初从幽冥团手里救下你，带你来到魔岩谷，这么多年我们一直按照谷主的指示办事，来换取解药。我知道你心善，所以夺取魔核之类的事情全部都是我在做，我们从来没有出现过差错。为什么萧炎一来就全都变了呢？是因为他曾经帮过你吗？那我呢？我救你不是为了让你拿命来还他的恩，你用命还了他，那要怎么还我？
如果不是他，我就不会活着来到魔岩谷。他和你一样都是我的恩人，为了我杀自己的恩人，却有悖我小心的原则。萧炎，萧炎，怎么样了？还不行啊？哎呦！我好难受啊！哎呀，我到底怎么了？我看啊，你快不行了，有什么想说的赶紧说吧。哎，女王，我说你这看脉象也看得太不准了些吧？行了行了，没死就给我起来。哎呦，太不准喽！就说小医仙不会骗我的，这丹药果然有用。那又怎么样？算你运气好，你有几条命啊，都能拿来试药。女王，你也把药吃了吧，是时候该行动了。这里的味道和小医仙身上的味道一模一样，莫非是草药？恐怕不是，希望不是我想的那个东西。小医仙，小医仙。障碍被希望覆盖，用真挚的期待滋养着热爱，积极向光等待肆意的盛开，我现在不会再被亵渎。我相信的未来它一定会到来，说实在都不该被取代。一次次逆袭褪去刻板的烙印，转机描绘热血的定义，永远支撑。
期待，为万物的青睐，面对这时态，不会被谁安排，不记得例外，谁明白我从来不服输。我相信的未来，它一定会到来。说实在，都不该被取代。一次次逆袭，褪去刻板的烙印，一层层转机，描绘热血的定义，一点点勇气，堆积年少的自信，一遍遍蓄力，揭开真相的世界。总是慢慢